如果你非要问为什么不在飞机上装降落伞，那么接下来用一部动画给你讲得明明白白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大多数飞机事故发生在起飞或着陆期间。我们所知道的大多数坠机事故，要么发生在飞机起飞并在空中上升时，要么发生在飞机返回地面、接近跑道和着陆区时。因此，起飞和降落的这个时间点被认为是飞行中最困难和最危险的部分。不管是在起飞时还是在降落时，飞机的高度都很低，降落伞根本无法安全展开。就算是展开了，时间也来不及了。2、氧气和温度的原因。我们所看到的大多数可以跳伞的飞机，大多在3000到4000米的高度飞行，而客机通常在10000到12000米的高度飞行。飞行高度天差地别，在这个高度，空气非常稀薄，这就是飞机上要加压的原因。因为如果不加压，我们就无法在飞机上呼吸。当出现紧急情况时，飞机上的氧气面罩会从座位上方掉落，就是害怕机舱失压，导致乘客无法呼吸。然后是环境温度的问题，在8000米的珠峰，温度都能低到能直接把人冻死。在客机飞行的高度，气温更是在-40到50度，因此想从客机上跳伞，不仅需要一套便携式氧气瓶，还要弄一套比登珠峰还厉害的保暖服。3、客机的设计结构原因。我们经常在抖音上看到有人去玩跳伞，那种飞机一般都是飞行高度较小的民用飞机。这种飞机要么在侧面有一个跳伞门，要么在飞机后面有一个可供跳伞的坡道。这些特殊的设计能够使跳伞的人可以安全地从飞机上跳下去。而客机飞行于10000米高空，机舱加压，压力太大了，以至于它的舱门根本就无法在飞行中打开。4、使用降落伞是需要专业训练的。航空公司不可能给每一个买了机票的人去做这种专业的训练。每次飞机起飞前，乘务员做安全演示的时候，你甚至都不想听，更别说耗时更长的那种培训了。就算是真的做了跳伞培训，在那种紧急的情况下，仍然有可能因为慌张而没办法打开降落伞。况且客机载客量一般都在110人以上，一下子这么多人排队跳伞，根本就不太现实。5、最后一个原因，如果给客机装上降落伞，给每一个乘客做跳伞训练，给每一个座椅上安装氧气瓶，配备10000元一套的防寒服，那么机票就可能会贵得离谱，没有1个亿的身价估计都做不起。这样一来，航空公司就没生意可做了，也有可能这个才是最根本的原因。最后，希望每一个人每一次的飞行都平平安安。